这是金逸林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德国亚珍，2006年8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，第14首诗《送綦毋潛落第還鄉》，作者王维。圣代无隐者，英灵近来归。遂令东山客，不得故采薇。既至金门远，孰云无道非？江淮度寒食，经洛逢春衣。置酒长安道，同心与我为。行当富贵照，为己扶荆扉。远戍待行客，孤城当落晖。吾谋事不用，勿谓知音稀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